儿子，妈今天教你怎么开门，就这么使劲，学会没？哟，小金毛，看谁来了？阿姨来看你来了。还好意思说，空着手来了。走吧，不欢迎你。有没有说我不让你开价？你说这是怎么办？嘿嘿嘿，第一次，包含一下啊！谁见狗还不犯个错啊？不是？那个狗，去丫的！我就打你了，怎么着吧？反正我是故意的，大不了道歉。真不是我说你啊，你实际这咋不叫我？你小子有点不地道啊！哎，你怎么还吃呢？你给我留点，你给我留点。天下奇人异事多的是，缝缝补补这种事跟饺子挂钩，以前想都不敢想，这一下再也不担心会露馅了。就这么热的天，搞窝里是没法待了，要想凉快，你得挖个地下室啊！地下室这个东西啊，冬暖夏凉，我跟你讲啊。行了，差不多了，我回去收拾一下，这个夏天就在这儿过了。不该走，我要买吃的，不给我买不让你走。你要买什么就自己拿吧。那个老板拿根火腿，真是劳动人民有智慧，废物得以再利用啊。这口锅用了20年，直到此时它的最大作用才得以发挥啊。你们都看到了啊，这压根就不能怨我，这家里的装修是该换换了。喂，是狗肉馆吗？啊，我家里有一只废狗，不想养了，你那收不收啊？啊，不是，你等会儿，你说谁废狗呢？怎么说话呢你？你再说一遍。人一时越想越气，退一步蹬鼻子上脸，真是越想越亏。他不来找我则罢，他要敢再来，你看我不弄死他？你长得真丑。你说什么？你再给我说一遍，你给我说清楚，你说谁丑呢？你就这再说一遍，你看我今天不撕烂你这张臭嘴。喵子，我想跟你唱首歌。别，你可千万别，你唱歌那叫一个难听，我耳朵受不了。你还没听，你怎么知道不好听啊？我现在就唱给你啊。喂，你别唱了，你别唱了，太难听了，再唱我打你了啊。再唱，你个老邓。怎么了？我怎么看你很不情愿啊？啊，哪有？没有，我非常情愿，我哪敢不情愿啊。你这手机少玩会儿啊，差不多行了，玩半天了都。还有你，你该休息会儿了啊，那眼睛待会儿瞅瞎了都。臭小子，混哪里的啊？我告诉你，这一带都是我的地盘，你给我放老实点，听到没有？跟你说话呢，聋了？哎呀，看样子是不服啊。啊，不服啊？没有，服服。哎呀，不困睡不着。我怎么突然间有点迷糊，有点困了呢？你少跟我嬉皮笑脸的，我今天揍定你了。别那么大火气，我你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啊。你再说了，伸手不打笑脸狗，你看我的，你下得去手吗？你藏好了告诉我啊。你藏好没有啊？藏好了。我看你这是往哪儿跑你。呀，这样都没打死。你这个人哪来的？经过我这个做大哥的同意了吗？给我站住，听到没有？我看你是找揍啊你！我喊你，你没听见啊你？啊！我看你是找揍，竟然敢无视我！我今天就让你尝尝我的厉害！你跑，我看你今天往哪儿跑！你服不服？啊！你服不服你？哎呦，罚站呢？干啥呢？站好了。为啥站这儿？不知道啊。站没个站相，像什么样子？不许搞小动作，站起来！破了不知道低着头吗？把头给我低下去，我告诉你们两个啊。那个哥不行，再给他认个错吧啊。好狗不吃眼前亏啊，咱俩以后可都指望着他了啊。手机打开。哎呀我晕倒了。干嘛你给我俩在这装是不是？想碰瓷是不是？你这个女人戏还真多，不过你高兴得太早了，这大家都看到了啊，这摄像头可都录着呢，是他自己藏着呢，跟我一毛钱关系没有啊。跟我比。2、3、4喂老头，你不行，虽然他们喊你爷爷，但是跟我比你就是个弟弟。八卦图我已经画好了，我打算让我们家狗成立一个门派。以后就不能叫狗剩子了，叫太极张三哈。起初啊，我感觉这个羊的行为非常的奇怪，一时间我都没看出来他到底要干什么，直到我看到最后他吃到了树叶，我才恍然大悟啊。成精了，成精了。科技身材是个谜，腰长腿短大屁股圆脸，别人一步你三步，别人走路费鞋你费肚。喂大黄，你咋这么贱呢？又学我咋了？学你咋了？学你是开的机。繁华的街头我一眼就锁定了你啊，就是这位身披正义的大哥，还懂不懂规矩了？你这打扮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刚圆坟回来呢。哥早已不在江湖，但江湖仍有哥的传说。哥肩膀上扛的不是饲料，是寂寞。装够了一台加湿器，大家也看得到啊，加湿的效果简直是没得说。就这么讲吧，每次使用的时候我都会想起
我在天庭的日子，虽然勤俭节约是传统美德，但是咱有必要把洗衣机用成这样吗？这真的是他只要还能用一点你都不带换呢。还有这边这个甩桶，这都成什么样了，这个甩桶能不能把衣服甩干咱先不说啊，我都怕他直接把桶给甩出来。我本人是一个十分节俭的人，废物再利用一直是我的强项。就比如说眼前这台冰箱，其实它两年前就坏了，严格来说它现在已经不是冰箱了，而是鞋柜。针对公司厕所的情况，我想提个意见，就是能不能给加个隔板，毕竟每次上厕所的时候都四目相对，一般人接受不了啊。夏天到了，又到了那个开电扇都让人发愁的季节了，不是心疼那两度电，而是家里的电扇开起来容易关起来难呐。宿舍经常被开门关门争执不下，一瓶矿泉水一根绳子彻底解决了这个问题，就连校长看到了都赞不绝口啊。现在的孩子们是真会玩，他爸妈不在家，我们这些当狗的也不好做，这带孩子也不轻松，醒来都少说两句吧，没有一颗骨量，是白吃的，我每天在这拉木头，嘴都抹秃噜皮了，还不是为了晚上能加个鸡腿。尊敬的各位来宾，我是本场活动的主持人大黄，咱们的活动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请大家给我黄某人一个面子，肃静肃静。兄弟，你家狗有这技能你怎么不早说啊？你不是会拉二胡吗？你把它带到天桥底下，你负责拉，他负责爬，这肯定马上能发家。想不明白啊，论气质论长相论身高，我哪一点输隔壁老黑啊？那小白怎么就不喜欢我呢？闹心，臭小子敢跟我争宠，你看我我往你扔垃圾桶里面去了，你个小猪猪，跟我金毛好比，你有那个实力吗？啊，真是想不明白了，我到底犯了什么错要把我跟哈士奇关在一起？为什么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惩罚我？你闻闻这味儿咋样？啥呀这是？咦，装了瓶屁老子，你真不是个东西呢。这两天了怎么也不见着乌龟动弹啊？喂，哥们儿，还活着吗？活着呢，活着不动弹，都以为你死了呢。这道题很显然是在考验孩子们的词汇量，可以看到右边小姑娘已经开始着手写了，而左边的小老弟很显然不会，还在抓头。此时左边的小老弟已经按捺不住，试图抄袭，右边的小姑娘很显然不买账，不给抄。就在那千钧一发之际，左边的小老弟冲破了思想的束缚，漂亮，5×40，一点毛病没有。从一写到十，看谁写的又快又好，可以看得出来，二位选手的实力旗鼓相当，不相上下。哦天哪，右边那位选手在干什么？作为大赛评委，我要说一句啊，你都这个水平了，你还怕人家抄你呢？你哪来的自信啊？老师让你们写出前面字的反义词，你们三个小家伙还挺会找捷径啊！黑的反义词你写不黑，大的反义词你写不大，左你竟然给我写了个不左，老师现在想揍你们仨，你们哭不哭吧？来来来来，给我倒点，这跑了一天了，怪口渴的。这怎么又是白开水啊？你小子有点不地道啊，下回来弄点茶水啊，这老喝白开水可不行，太淡了，我这嘴里都拉不开缸了。老母鸡你站住，不许走不许走，我这三个儿子你就下了一个蛋怎么够分？快点再下两个，实在没了下不出来了，真的下不出来了。不许走，孩子闷住他，不让他走，不许走不许走，就是不许走，给我回来下蛋，今天下不了蛋还有你一句。这到饭点了怎么还不出狗粮啊？我可全指望着你了，哎呀，我求求你了，快点出点狗粮吧，我要饿死了。老板啊，我老婆应该睡了，我可得轻轻的，要是让她知道我回来这么晚，我就废了。要出去鬼混，我今天非杀了你。哎呀，咱俩刚见面就顶啊，好几个月没见了，咱们坐下来聊会儿。你不认识我，我是狗剩子。哎呀，哎呀，又是，就算你顶我，我也不会离你而去。热手机少玩会儿啊，差不多行了，玩半天了都。还有你，你该休息会儿了啊，那眼睛待会儿瞅瞎了都。藏好没有啊？藏好了。你火你，你藏好了出来干什么？别出声啊！藏好了我就过来找了啊。来找吧，你又出来干什么？藏好了。喂，这盆太小了啊，我跟你说话呢，这盆太小了，别玩手机了，你看一下，我跟你说你听见没，我用这个盆吃不饱，气死我了，这耳朵是塞驴毛了，听老子话下来。